小胖虎，今天收了点河虾，特意给你留了几只活的，看看啊，可新鲜了，我迫不及待了，给你吧。我去，跑得太快了，找了好几分钟才找着呢。你也不行啊，完了找不着了，蒙圈了吧？藏在水泵底下去了。哎，有门绕过来了啊！哎呀，你藏那儿被他发现，你不没处跑了吗？发现了，完了，还给拉出来了。这回你不完了吗？还往哪儿跑啊？还爬呢？这回你彻底完了。哇，这小嘴，这个智力也有限呢。最终你还是没斗过小胖虎啊，尝了他的盘中餐。